那也就是这样，所以我们那时候重新诠释，我觉得莫拉鲁道以一个雾社事件的领导人来讲，哦，就他的性格来讲，他应该不是一个圣人，是个英雄。英雄绝对是个人格瑕疵者，要不然扮演不了英雄的角色。那为什么他人格上的瑕疵者？至少这个人他一定是有他某一种层面的那种。你这样，你说像其实我们到部落里面去做访谈也是哦，就是其他部落都觉得这个是黑道了，这是黑道，这是流氓，然后自己部落觉得他是我们的英雄，那就是很正常的一个角度啊。就是我在我们这个在我们看地方上也都是这样子嘛。我这个乡镇的或者我这个乡镇的镇长都是为我们自己讲话，然后对别人来讲就是你们要给我，你要给我这样。所以他们别的乡镇对这个乡镇就觉得说你们那个根本是流氓，然后这个乡镇就是我们替我们谋福利的一个人这样子，大概是这样。那日本人的角度，我一样我现在扯得有点远了哈，但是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我先制造那个反差，从反差来看，好，我举例说来好了，就是说，莫拉鲁道在要求他全部的族人一起去做那个公学校那种屠杀的时候，他跟所有的族人讲说，在彩虹的尽头还有一座北美的猎场，只有真正的人，只有真正的人才能够到那个地方，然后叫大家一定要，就是大概是这个意思啊，我有点忘记台词了，就是常常讲到忘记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反正就是大概是这个意思，说在彩虹尽头还有一座北美的猎场，那我们将来死都要去那个地方，然后孩子们勇敢的去做你该做的事情，勇敢为你的向祖先证明你的能力，你有守护猎场的本能这样子，所以就做这个事情。然后日本人你怎么去诠释日本人？他不是坏的角，他也有他的信仰啊。你想，好，我现在今天有点乱，知道吧？我重新整理，刚刚讲的不算，我重新整理，重来，好。这个主题重新讲一下，就是比较明确的，一个信仰彩虹的族群，跟一个信仰太阳的族群，他们在台湾的山区里面遭遇的，他们彼此为了彼此的信仰而战，但是他们忘记了，他们信仰的是同一片天空。就是用这种角度去看，就没有好人跟坏人的分别，就是立场的问题。这样子比较明白一点的。好，因为我常常会把事情讲得更乱，所以我需要，我还是非常好奇，无论你说的是创造历史或是改变历史这一块，因为这个演讲是美国中心办的，我们必须跟美国扯点关系 ，OK， 不然恐怕我们是有在录影 ，OK， 好。最近奥巴马选举不是其中选举输了吗？那在他竞选2年前的时候，他都讲要一直喊 change，下面就喊说 yes we can，yes we can，yes we can。那现在看起来不只是 yes we can 嘛，因为就当时讲说在 change 的时候，他说 yes we can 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希望去改变过去，过去都是所谓的都是白人当总统，我相信我们可以有一个所谓的 African American 这样子的一个总统一个非裔总统，所以我们要改变过去，我们要从现在开始一个新的总统。可是像如果这样的选举，其中选举这么的惨，他说在11月2号是一个他最漫长的一个夜的话，那很显然改变要变成进行式，就是说，如果这个改变不是从这一个现在开始的话，那么是没有一个所谓改变的未来。所以换句话说，我是非常好奇，就是说，你刚刚讲说没有错。一个信仰彩虹的民族，一个信仰一个所谓的太阳的民族，他们都有一个不一样的信仰，不一样的传统。可是，在一个所谓的同样一个天空下，我想这句话应该是导演说的。也就是说，我非常好奇一个问题在这边，就是说，一个所谓的你刚刚也自称你是一个汉人，一个这样子的一个非原住民然后很可能就会被质疑。就是说，你凭什么拍我们？你为什么认为天空是？我认为地才是的。那这样的情况之下，你有没有在所谓的创造历史的过程当中，或者改变历史当中 ，OK， 你有没有？我相信有一个所谓的对于未来的想象。我想这个才是一个所谓的无论是哪一种
文化，就是无论是原住民文化或这种文化，它要变成一个产业，它要变成一个所谓的创意，它要变成可以行销，它要变成一个作品的时候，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元素。所以我会非常好奇，你如何去想象这一块？就是说，就是做一个创作者，我相信应该是你是创作者哈，就是说，作为创作者，你如何提炼历史？刚刚清雅的问题很棒的，就是说，他问你用什么视角去思考这一块。可是我想要更精确的问，就是说，如果这个影片将来就变成一个所谓的现代的话，我相信你一定有一个所谓的想象的一个东西在让你去提炼它。那你用什么东西去结合所谓的原来只是 yes we can， 我们可以改变，我们可以不要只是看这些不同的族群，只是从他们的角度看，我们有不同的角度。那你那个不同，因为我们这种人都比较好奇别人怎么做到的，就是你如何有那个所谓的未来的想象这样子，很乱吗？不会，不是乱，是我头脑好像没那么好，我想一下。我觉得改变不是一个开始，改变只是一个，就像你说是一直在进行的一个过程里面。然后在我心里面的一个，我当然有我一个美好的世界的想象空间。就是我曾经有一个朋友跟我讲说，他是一个原住民，是一个排湾族的原住民。他跟我讲说，他刚开始到台北的时候，那种被人瞧不起、被人欺负那种样子的时候。可是我问他一句话，我说，因为他有很多的抱怨，哇，你这些汉人怎么样？你这些汉人怎么样？然后我到最后的访问的时候，那是一个纪录报道片。我后来问他说，所以你很痛恨汉人吗？他给我回答很美，他说，欺负我最多的是汉人。帮我最多的也是汉人，我已经搞不清楚爱怎么恨这东西，我已经很矛盾，就像上帝经常混乱我的思考一样，我到底该信主灵还是信上帝，还是进教会这样子？但他回答这个问题，我觉得这就是我觉得我们处在现代，面对我们本来就是多元文化的第一个区块，却把它融合成一堆烂泥的一个状态之下的一个反省。我们的融合真的太融合太不漂亮。融合的太混乱，所以我心里面还是有一个美好，就是有一天我们能不能穿着自己民族的服装，从形而上那样子。不同的族群穿着不同的服装，比如说我们在做捷运，在做什么的时候，我看到你们一样的服装，点个头，了解是一起的。可是我们一样生活在这个地方，我们能不能把那种我们现在都习惯用国家去定义一个区域。但是我很希望用民族来定义一个区域，因为民族跟民族之间才有所谓的共同的传统、共同的思想、共同的那个思考逻辑这样子。当文化不再是互相侵略，而是在互相帮衬的过程里面，那难道不是一个很美的彩虹吗？为什么一定要这个颜色要吃掉那个颜色，那个颜色要吃掉那个颜色这样子？那其实我觉得。我们台湾到目前为止已经走向一个经济饱和、正要发展艺文的一个空间的这个时候，特别是文化的部分，特别是艺术的部分，我们应该更有那个时间、更有那个力量，好好的来思考这个问题，就是所谓的大同世界应该是什么样的大同？是民主跟民主之间的一个大同才是对的，而不是国家跟国家的一个想法这样子。那现在当然在一些那个民主跟民主之间的操作，有些地方还是有一些政治力在里面角逐啦，在里面那个角力这样，这有些比较让人家不愉快的一些经验跟过程。但是我总是觉得，当政治跟经济发展到一个成熟的时候，不发展文化艺术要发展什么？那现在人民已经对政治慢慢感觉到冷感的时候，你再去强调政治、强调经济，已经让没有钱人更恨有钱人，更没有政治势力的更痛恨那些政治角头而已。你把它发展文化艺术，大家都是和平的，没有所谓的斗争在里面，那不是很漂亮？大概是我这样有没有回答问题？我不知道。